老婆，这太阳要从东边落下去啊！你这天还没黑，怎么就回来了？老公，我想正式的通知你，我已经从宠物学校辞职了。真的？你终于想明白了啊！哎呀，老婆，你终于不用再去那个狗窝，呸，不用再去那个宠物学校上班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感谢天啊，感謝地呀！我杨大伟痛苦的日子終於結束了，幸福的日子即將來臨，光明就在前方。老公，但是我還想通知你一件事。說，我又找了一份新的工作，明天就上班。我上去換衣服了啊。天哪，你是在跟我開玩笑？